汉武帝刘彻，公元前156年前87年，西汉第7位皇帝，在位54年，公元前141年前87年，是中国历史上在位时间最长的皇帝之一，也是最具影响力与争议性的帝王之一。他16岁登基，70岁驾崩，其一生以强化皇权，开疆拓土为主轴，深刻塑造了汉帝国的命运，乃至整个中华文明的走向。后世常将秦皇汉武并称，秦始皇奠定了中国统一的政治格局，而汉武帝则确立了统一多民族国家的文化认同与疆域雏形，其影响绵延至今。汉人、汉字、汉语之称谓，皆源于此朝。一、早年即位与权力过渡。刘彻出生于汉景帝乾元元年，前156年，有明制。其母王氏后为王皇后怀孕时曾梦见太阳入怀，被视为贵征。他并非景帝长子，最初被封为胶东王。在西汉初期的宫廷政治斗争中，其母王夫人与景帝之子馆头长公主刘嫖结成政治联盟。据传，金屋藏娇典故便发生于此时。刘彻许诺，若娶长公主之女陈阿娇，当主金屋主之。这场联姻最终促使景帝废除元太子刘荣，改立刘彻为太子。后元3年前141年，景帝驾崩，16岁的刘彻即位，是为汉武帝。然而，武帝即位初期，朝政大权实际上掌握在太皇太后窦氏手中。窦太后崇尚黄老之学，主张无为而治，对武帝极其亲信招安。王嵩推行的儒家改革多有掣肘，甚至迫使武帝处死2位儒臣。直到建元6年前135年窦太后去世后，武帝才得以真正掌握大权，开始施展其宏图壮志。西汉王朝也由此从无为转向有为。二、强化皇权的内政改革。武帝在位期间采取了一系列措施以加强中央集权，其改革力度之大，影响之深远，前所未有，奠定了中国后续2000年封建王朝的政治基础。设立内朝中朝，以削弱相权。为了削弱以丞相为首的外朝权力，武帝选拔亲信侍从，上书组成内朝，作为决策中枢。重要政务先在内朝决策，再交由外朝执行。这一举措极大地强化了皇权，使丞相逐渐成为执行机构而非决策机构，开启了后世内朝官入尚书省权力上升的先河。颁行推恩令，解决诸侯问题，采纳主父偃的建议，于元朔2年前127年颁行推恩令，规定诸侯王除由嫡长子继承王位外，其余子弟也可在王国范围内获得封地，称为列侯，由郡县统辖。这使得诸侯国越分越小，实力大减。名义上未动刀兵，却实质上解决了汉初以来的诸侯王割据问题，彻底巩固了中央集权，创立察举制与太学。元公元年前134年，武帝下令郡国举荐孝廉，各一人，标志着察举制的正式确立。这套自下而上的选官制度，打破了贵族世袭的特权，为汉朝选拔了大量人才。同时，武帝采纳董仲舒建议，在长安设立太学，制五经博士，培养儒家子弟入仕，被后世史家誉为中国学术史和中国政治史的最可纪念的一年。意识形态统一，武帝采纳董仲舒的建议，确立了儒学的官方统治地位。需注意，这并非完全禁止其他学派存在，而是不再将非儒家学说列为官方选官标准。然而，武帝的治国方略实为霸王道杂之，即表如礼法，以儒学教化民众，以法家严刑峻法来巩固统治，任用张唐、祝周等酷吏打击豪强。财政改革与经济国有化，为解决庞大的军事与财政开支，武帝重用桑弘羊等人推行经济改革。一、盐铁官营，将冶铁、煮盐等暴利行业收归国有，禁止民间私营。二、军书平准，由政府调节物资运输与物价，打击商人囤积居奇。三、币制改革，废除郡国铸币权，统一铸造五铢钱，稳定了金融秩序。四、算民告，免对商人征收重税，并鼓励告发隐瞒财产者。
这些政策极大地充实了国库，支持了长期战争，但也因与民争利，导致中产商人阶层破产，备受争议。3. 开疆拓土的武功伟业，奠定中华版图。得益于文景之治积累的丰厚国力，汉武帝一改对外和亲的妥协政策，转为积极的武力扩张，奠定了后世中国疆域的雏形。北击匈奴，解除百年边患，这是他一生中最主要的军事行动。司马懿之谋，前133年后，汉匈关系彻底破裂。武帝先后启用卫青、霍去病等名将，发动多次大规模反击。河南之战，收复河套地区，摄朔方郡。河西之战，霍去病2次出征河西走廊，匈奴回解王归降，汉朝设立5卫，张掖、酒泉、敦煌河西4郡，打通了通往西域的道路。漠北之战前119年，卫青与霍去病分兵深入漠北，歼灭匈奴主力。此战后，匈奴远遁，漠南无王庭，汉朝北方边患基本解除。经略西域，丝绸之路的开辟，为联合大越氏夹击匈奴。武帝派张骞出使西域，史称造空。此举虽未达成军事同盟目的，却打通了中原与西域的交通线。随后，汉朝在轮台、曲里等地屯田，并设使者校尉管理，为后来汉宣帝设立西域都护府奠定了基础。丝绸之路的繁荣，加强了中西方的经济文化交流。葡萄、胡桃、汗血、宝马等物产传入中原，南平百越，东定朝鲜。武帝的武功不仅限于北方，南方先后灭亡了南越国、闽越国、江岭南地区，包括今广东、广西、越南中部，纳入中央直接管辖，设立9郡。西南，在西南夷地区设置郡县，加强了与云贵高原的联系。东方派兵灭亡魏氏朝鲜，设立乐浪、玄图、真番、临屯4郡，将朝鲜半岛北部纳入汉版图。经过连年征战，汉帝国的版图较之秦朝有了空前的扩展，基本确定了传统汉地的范围。4. 晚年的昏聩与反省。武帝晚年在位日久，性情变得多疑且迷信，其统治也出现了严重危机，几乎动摇国本。巫蛊之祸前91年，晚年武帝迷信巫术，担心有人诅咒。宠臣江充与太子刘据有隙，趁机构陷太子用巫蛊害帝。太子刘据被逼起兵自保，最终兵败自杀，皇后卫子夫也随之自缢。这场宫廷内乱导致数万人丧生，包括多位公主与高官，史称巫蛊之祸。这不仅是家庭悲剧，更导致汉朝统治集团内部严重分裂。轮台岁己诏前89年，一系列的政治动荡与连年征战导致民生凋敝，各地爆发农民起义。面对危机，武帝展现了惊人的政治勇气。征和4年，他在轮台颁布轮台罪己诏，深刻反省自己的过错，公开承认朕即位以来所为狂悖。他正式宣布停止对外用兵，废除部分苛政，转而推行经科报、止善赋、立本能的休养生息政策。这被视为中国历史上皇帝第一次公开下诏罪己，标志着国策从武功转向文治。安台后事已托孤。后元2年前87年，武帝病重，立年幼的刘弗陵为太子及汉昭帝。为防止主少母壮，外戚干政，他次子昭帝生母勾弋夫人。同时，他任命霍光、金日低、上官桀等人为辅政大臣，确保政权平稳过渡。不久后，武帝驾崩于武作宫，葬于茂陵。5. 历史评价。功过千秋说汉武。对汉武帝的评价，自古以来便充满了矛盾与争议，呈现出有趣的变脸现象。古代史家的批评与警惕，亲历其时代的史学家司马迁在《史记评者书》中，因亲眼目睹百姓在严刑峻法和繁重徭役下的苦难，对武帝的政策多有批判，尤其指责其穷兵黩武和与民争利，称海内虚耗，户口减半。北宋司马光在《资治通鉴》中虽肯定其拓疆之功，
但也将其晚年昏聩作为反面教材，警示后世君主不可好大喜功。传统正史的肯定，东汉班固在《汉书》中则给予较高评价，称其雄才大略，认为他虽然消耗民力，但能够及时反省，并奠定了汉朝的基业。如武帝之雄才大略，不敢文景之恭俭以及私民，随诗说则称何有加焉。现代视角下的重新评价。近代以来，人们对汉武帝的评价有所回升，并给予了更高的历史地位。国家建国贡献，现代史学家更强调他对奠定统一多民族国家版图的巨大贡献，将其视为民族英雄。没有汉武帝的扩张，中国可能仅限于黄河流域。全球史观在一带一路的背景下，他派张骞通西域，开辟丝绸之路的壮举，其历史价值被重新审视和放大，视为东西方文明交流的奠基者，给予伟大与代价的辩证。正如明代思想家李治称其为大有为之圣人，而同时代的司马迁则看到其海内虚耗。这些截然不同的评价，恰恰反映了汉武帝作为一个历史人物的复杂性。他既是开疆拓土、建立不世功业的大丈夫，也是晚年迷信、用刑严酷的毒妇。他的雄心壮志将汉帝国推向鼎盛，但他的好大喜功也几乎耗尽了民力。总结而言，汉武帝的一生是功业与代价并存的一生。他以其强势的皇权和果决的魄力，塑造了一个前所未有的强大帝国，其影响贯穿了此后2000年的中国历史。他晚年的反省与政策调整，也显示了一位政治家的成熟与自省。对他的评价，正如一面镜子，映照出不同时代、不同历程的人们对伟大与代价的深刻思考。汉武帝不仅属于西汉，更属于整个中华文明的历史长河。